欢迎回到美都新闻。接下来我们有请中国中央广播电视总台亚太总站香港记者马元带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香港近期的新闻焦点。在过去一周，香港的焦点无疑是中国中央政府赠予香港的两只大熊猫。12月7日，香港特区政府为两只大熊猫举行亮相仪式。在经过两个多月征名，从22,600份提名名单中层层筛选之后，两只大熊猫正式命名为安安可可。12月8日，安安可可在香港海洋公园首次与公众见面。那么一大早呢，海洋公园的大门外就排起了长长的队伍，挤满了前来观看的市民游客，大家都迫切期待第一时间见到两位男女主角。香港特区政府就表示，两只大熊猫可以组成安可组合，寓意香港未来好事继续安可接踵而来。安呢，象征香港未来安定平安，可则代表凡事皆有可能。9月26日，安安可可抵达香港，经过两个多月隔离期适应期之后，状态良好，完全融入新居环境。那可以说，两只大熊猫新成员来到香港，在香港掀起了一股大熊猫热潮。香港特区政府呢，也举办了丰富多彩的配套活动。12月7日到26日，熊猫主题展览 Panda Go 香港游在香港多个地标展出。该展览以8款全新大熊猫造型组合出的2500只大熊猫雕塑为展览主体。展览还配套推出大熊猫周边产品。那么12月11日到21日，以大熊猫为主题的Hello Panda 熊猫驾到户外嘉年华也将在香港文化中心露天广场举行。嘉年华设有艺术装置、互动表演、文创市集、摄影展览等等。另外，香港邮政也在前几天宣布，以喜迎大熊猫为主题的邮票小型章和相关邮品将于12月12日推出。那我们都知道，目前香港海洋公园史无前例是有6只大熊猫欢聚一园，包括2009年来港的大熊猫莹莹、乐乐，以及他们在8月份生下的一对龙凤胎宝宝。可以说，今年对于香港来说，喜事连连，熊猫大家庭日益壮大，人丁兴旺，热闹异常。那么海洋公园的主席就表示，相信两只珍贵可爱的大熊猫一定会带动熊猫经济的发展，同时提升香港对大熊猫的保护和宣传推广工作的水平。那么行政长官李家超也表示，希望香港特区政府能够把握住大熊猫带来的机遇，联动社会各界积极筹办更多的有关大熊猫的推广活动，为社会各界制造商机，推动经济发展。